各位朋友大家好，欢迎来到白话文史栏目，我是栏目主播糖糖，创作不易。如果您觉得本栏目还不错，麻烦您按一下屏幕右下角的订阅按钮，您的支持是我们继续创作的动力，谢谢。中华历史源远流长，按照我们现在了解到的历史，中国古代最早的国家是出现在距今4000多年前的夏朝。不过在世界范围内，因为我国在考古领域上缺少足够的证据对夏朝存在的真实性进行证明，所以世界上其他国家的学者普遍认为中华文明是从商朝开始出现的。不过因为商朝距今的历史也太过久远，导致这个朝代流传下来的相关记载也是非常稀少，相比较在此后的周朝，对大部分人来说是一段难以琢磨的历史。距今3600至3000年的商朝并非一个大统一的国家，虽然统称为商，其实是一个强大的国家控制着其他弱小的国家。这种政治体系下，虽然其他国家以商朝为主，但都有各自的政权结构，因此战乱也时常发生。武丁是商朝的第23位国王，在武丁登上王位后，四处征战讨伐其他国家，吞并弱小的国家，商朝的领土开始不断扩张。到了商朝中后期时间，又开发了长江流域和淮河流域。后来商朝的两位王，武王和纣王又打得死去活来。这一系列的事情导致百姓不断迁移，最后朝歌的位置便很难确定到底是在哪里。相比于夏商两个朝代，现代所发现的对于周朝的记载就非常全面了。而且也正是从周朝开始，中国古代的思想和政治格局不断发生着改变。周文王姬昌，很多人对于这个名字并不陌生，尤其是看过《封神榜》的朋友们，肯定记得姬昌是被迫吃下儿子的肉，却吐出一只兔子的情景。除此之外，一说起周朝，大家对西岐和朝歌两个名字也非常熟悉。那么这两个地方现在又该如何称呼呢？说起封神榜中两大对立的势力，那肯定是以周文王一方为代表的西周势力和以商纣王为代表的商朝势力。他们一正一邪，禅教和截教分别在他们的背后支持着他们。最后武王继承文王遗志，在姜子牙等人的辅佐之下兵出西岐，在牧野之战中击败了强大的纣王军队，并使得纣王自焚于首都朝歌，建立西周的统治。这里面的两个地名，我想肯定有不少读者朋友们都有过好奇，就是西周的首都西岐和商朝的首都朝歌。这两个地方在西周建立后给人的感觉就像是人间蒸发了一样，在历史中很少再出现了。那么西岐和朝歌分别是现在的什么地方呢？姬昌的父亲原本是商朝的西伯侯，父亲死后，姬昌便继承了父亲的位置，成为新的西伯侯，而他的封地就是西岐。按照历史记载，我们大致可以确定，西周时所说的西岐应该是现在的陕西省岐山县。这里是周朝的起点，从姬昌的父亲开始，便一直对西岐不断进行治理，直到姬昌接任西伯侯之后，西岐已然成为整个商朝中最为富饶的地方。也因为西伯侯的国家被称为周国，而西岐是周国的都城，所以西岐也被称为齐州。说到这里，有些对历史不太了解的朋友们就纳闷了，西伯侯不是比商朝的王地位要低一些吗？怎么他的领地叫做国呢？其实商朝并非一个大一统的国家，大家都知道我国历史上最早的大一统是从秦始皇开始的，而在商朝的时候，实际上是一个强大的商国控制着其他比较弱小的小国家。不过这种体系下，商王对其他附属国的控制是非常差的，众多附属国虽然以商国为主，但实际拥有各自的政权结构，甚至一些附属国还和商国常年打仗。就以姬昌为例，因姬昌的父亲被商国以莫须有的罪名杀死，所以姬昌继位3年后便对商国发动了战争，只不过没打赢。也正是这种政治结构，使得姬昌可以不断发展自己的国家，壮大自己的实力。
倡导良好的社会风气是老有所养、老有所依，大力推动周国的经济发展，不对商人收取往来的关税，开展农业生产，划分田地让农民只需要缴纳一些税便可以有地可种，仁政爱民取消了丈夫犯罪、妻子连坐的规定。也正是随着姬昌一系列的政策推行，使得周国得到了稳定而有效的发展，国家的各方面实力都在不断上升。说起西岐，就不得不说一个神话故事。在姬昌还未战胜商国时，便一直居住在周国的都城西岐。西岐附近有一座山，时常有凤凰在山上休息，所以这座山也被称为凤凰山。也正是因为凤凰在此居住，时而会鸣叫几声，凤凰山附近的城镇因为都能够听到凤凰的声音，被称为凤鸣镇，使得姬昌建立周朝后，周朝的器物上经常能够看到凤凰的纹路。周朝更将凤凰视为充满福瑞的生物。相比较西岐，虽然朝歌的记载非常多，却令考古学家非常头疼。西岐作为周朝的发源地，周朝对西岐的保护和治理是非常完善的，而且在整个西周400年的时间中，西岐一直是西周最为重要的一个城池。现代考古学家确定西岐的位置并不困难，然而与之相比较之下，朝歌真正的位置就难以捉摸了。因为在武丁继位后，商朝四处讨伐各个国家，并吞并了一些实力较差的国家，以至于商朝的领土不断扩张。到了商朝中后期，又对淮河流域和长江流域进行了开发，再加上武王伐纣时人们的迁移和对朝歌的损害，导致很难确定朝歌的真实位置。在21世纪之前，很多人认为朝歌应该是祁县城，也就是魏国的都城。不过随着专家们的不断探究，最终否定了这种猜想。在《史记》中记载，封康叔为魏君，居河齐兼固商墟，也就是说商朝都城朝歌的遗址应该处于黄河和齐河之间。而在郡县之中也有着类似记载，基本上可以确定原本的朝歌是在黄河和齐河之间，郡县西南方向。再加上竹书纪年和史记中也曾提到，商纣王将商朝所有的赋税都放在露台的钱库和巨桥的粮库中。根据这些记载，考古学家对附近进行了考察，发现最早可以追溯到商朝的建筑、钱币和生活物品，以及一些商朝时的兵器，甚至在附近的田地里发现了一些古代建筑所用到的瓦砾。于是在2000年9月15日，河南省人民政府正式确定了河南省重点文物保护单位露台遗址。而在露台遗址西北方向的不远处，有一个叫做唐庄的地方，这就是原来的朝歌王宫，也就是商纣王的后宫所在地。不过商纣王的前宫因为战乱等原因，导致已经无法确定具体位置了。在考古学家的不断考察下，现在依旧存在的古代纣王遗址总面积达24平方公里，东西有4公里宽，南北长达6公里，整个纣王宫的周长20公里。即便现在经过了几千年的岁月和战乱的侵蚀，依旧非常壮观。当时武王伐纣将纣王杀死之后，一举灭掉了商朝，至此长达600多年的商朝历史被终结。不过当时的战争并没有波及到朝歌，之所以后来朝歌变成了这样，是因为在武王杀了纣王之后，便封了纣王的儿子武庚作为诸侯，以此来保证商国的传承。但武庚后来又和周朝进行了战争，周朝的军队再次攻下朝歌，导致朝歌被付之一炬，百姓流离失所，朝歌也从此成为了一片废墟。如果您觉得本期节目还不错，请您别忘了按一下屏幕右下角的订阅按钮，方便下次给您带来更加精彩的节目。非常感谢您的支持，下期节目再见。